高雄牛乳大王的存在，相信对于老高雄人而言是一段美好的记忆。成立于1966年的高雄牛乳大王，至今已经开业近50年。高峰期曾在台湾各地拥有26家直营分店。餐厅主要的产品是木瓜牛奶与三明治等。店内采宽敞舒适的座位空间，餐点种类丰富，如沾上蛋液再煎到呈现金黄色泽的法国吐司，里头包的是肉松，能同时享受到吐司与鸡蛋的香气，又可吃到肉松咸香的味道。此外，不得不提的当然就是配上一杯木瓜牛乳啦。木瓜、牛奶、糖与碎冰块的比例刚刚好，有着滑顺绵密的口感和浓郁的木瓜香气，完全是真材实料的好滋味，令人难以抗拒。